无啊，你车较近嘞，伊还个坏事嘞。无啊，这边车啊，该失败走，伊加分啦，伊加分啦。都砸掉，都叫唔叫砸掉，温馨啊！是啊，因为你还阁迄吼，你即摆还无法度通散坡吼，斗前道，迄是铺路。人因咧迄个职业的较有才调，讲爱油管会调，咱拢还阁无才调，油管啊搭，下去焊就动，啊个刷些油，拢湿路呢，湿路较低些，所以油会袂发挥出来。啊，你即摆咱油安尼你灌大个，毋过下起来。 散步就是我人个洞拢甲放倒啊。对，迄是你还阁有讲要停个先动，啊来开始要徛，你就先动放伊啊。你知影？你先动，我就一直发现你斗先动啊。所以你徛遐，我无爱讲，叫你一直叫你先动放，结果你动了，还阁动了一半，你就落下来啊。因为你已经焊掉，你斗掉，你油焊袂落去。扭就动啦。嘿啦，毋是扭啊动尔，你阁存袂落去，阁存袂落去。这个转速你角度袂足大，油管袂落。我有发现你安尼说，我一直甲叫你讲先动放。我看你徛来拢先动斗掉，迄是足够安尼徛正确，人因咧铺路随时要反正要动着要动要挖拢会使。啊，咱是要冲好起来，你先用好起来，无你油会吹袂起来。 无啦啦。弄伊啊啦，手无力啦。加油是怎么样？如果速度慢的话，它也是要那么加。因为吼，下骹你头前你在用头前个助跑伤低，无速度，所以行你就爱悬啊，袂使慢慢跑去到行就软去啊，就空转啊。你个吹咧都空转啊，就空转啊，你马仔有够，毋过吹着就空转就袂行。乌嘛有无？几只举起啊？行。
以后到10度诶，伊讲要，迄讲阮经理讲你要来，我就甲伊。你莫车一条，哦，这车一条对。安接这个啊。大鸟，手动爱动哦。啊，要落来徛迄边啊，要开车要落去徛。要来开啊无？袂歹，安遮说的嘛，安遮说的较冲迄大，无你活过歹活。气节较大个啦，动的较大个夹无起来啦。系啊，我冲对边啊着，较也无调啊。你爱靠你卡的才甲用起来。
对啊，爱卡靠你的卡夹无起来啦。